这个好人跟坏人，嗯，咱们不是孩子，是吧？人生下来的时候，没有说他一定是个杀人犯，是吧？他肯定有善恶，但是如果这个土壤、这个环境、这个体制、这个制度，它没有好，就是不是越来越进步、越来越高的文明去发展的时候，这个人最终会向恶的地方越来越多，对吧？每个人都有善和恶的一面，对吧？有，但是对他这个东西就是根据你的环境、你的规则、你的体系，然后把你变成什么样的一个人，对吧？人本身，人之初性本善，是吧？性本善，但是人有食色性也，对吧？人有欲望，对吧？人自私啊，对吧？人想更好，人想白了就想不劳而获呀，对吧？都想着哎，我来了，都这每个人都一样啊，谁他妈今天说啊，黄总你今天坐在这儿，就有人给你钱，你喝点 OK， 谁还想10岁去踢球？我干嘛呢？对吧？我想我还在受伤的时候，对吧？我累的时候，人好的时候不会这样，对吧？为什么要好的制度、好的土壤、好的体制呢？就是因为要让你在不好的时候有制约你的时候。